一名女子跋涉1600多公里寻找丢失的猫咪。一只小猫怎么可能在2天之内跨越1600多公里的距离？他们是怎么抓住这些小猫咪，将它们送到那里去的？这就得从最开始的事情说起来。在浙江，一位小姐姐在她的家中有一只蓝色的小猫咪，很可爱。铲屎官花了很多时间才想出一个好的名字，然后在一张白纸上画出几个不同的名字，希望蓝猫能从中挑选一个。最后蓝猫一只脚踏在一张白纸上，白纸上画着一个馒头，于是大家就给它起了一个馒头的名字。2年之后，这只原本很瘦的蓝色猫咪已经变成了一只很大的大猫咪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自己的体重让这只蓝色猫咪活了下来。我们稍后再谈。在1月5号早晨，他的母亲通知他家的猫儿不见了。他庆幸自己有远见，在猫儿的颈项上挂着一个追踪装置，这样毛孩子一不见就可以很快找到。最后他用手机立即点开定位的程序，看到那只蓝色的猫咪所处的方位令他吃惊，仅仅数个钟头，方位便由浙江省湖州移至江苏省。小姐姐觉得不会吧，莫非是定位仪的程序出了问题？就在她还没有搞清楚状况之前，刚一更新，那只蓝猫的坐标就发生了变化，而且这一次更加夸张，它径直上了江苏的高速公路，从这里向南方驶入广州，那速度简直是匪夷所思，令人目瞪口呆，不知所措。这时有人提示，难道是那只蓝猫被捉到了猫车？毕竟就算宠物正常出走的话，也不会走那么远。1月6号中午，蓝猫的方位到达了江西，而且正在向南方移动。在多次搜索未果后，这位妹子便在网上发布了一个帖子，然后在晚上7点的时候坐上了一架飞往广州的航班，顺便还邀请了一些本地的义工帮忙。最后经过3个多小时的搜寻， GPS 的界面上出现了与那只蓝猫不断接近的画面，最后锁定在了一辆大货车上。这位妹子总算是把自己的蓝猫给救了回来。当猫咪再次看到主人的时候，就会像受了委屈的小孩一样哭泣。根据小姐姐所说，那辆猫车里还有2只猫咪，它们是被志愿者们救助带走了。小姑娘说，这只蓝猫因为肥，所以把追踪仪藏在了它的脖子上，没有被发现，不是仔细观察根本看不出来，可能是偷猫的人没同见过， GPS 当成了摆设。不少网民为蓝猫侥幸被寻回而开心，还有人打趣道，我丈夫要一个定位器，他总是跟我说他在加班，所以要让他见识下。虽然这次事件的结果很好，但也有很多人担心，为什么那车里怎么会有那么多的猫？这些猫咪是哪里来的？又要把它们带到哪里去？总是有那么多的偷狗偷猫的人，所以才让很多的动物送上的狗肉车，这也是违法的行为。也感谢那么志愿者们用自己的一切对这些毛孩子的救助，让毛孩子们捡回了一条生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记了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让爱能传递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